今年从九六年进入那兄弟呢，我从阿里亚基从那东门那边来的，是这什么的他，这里让可能拉布达啥有的，小里里啥有的，这让可能这完了，可得给来修就的，拉这就的，这啥是刚刚没，刚就刚刚没，都是刚刚没，这个这个可能，什么东马那个东马那个，里马那个的，这个里这些。我一直都在这边学习，藏香制作的手艺，然后一边学习一边在这边打工，然后每月收入也可以达到3000多了。要是没有这边的工作的话，我也只能在家里放牧放牛那种的。在这边让我一边学手艺，然后一边还可以挣钱，这个都挺好的。